在美剧《权力的游戏》当中，凯特琳·史塔克很少被当作一个复杂的角色来讨论，观众们更多的是觉得他犯了许多不可挽回的错误，亲手将罗伯送上了血色婚礼的不归路。而原著党们也大多会说，凯特琳死而复生，变成实心夫人之后，也彻底丧失了人性，变得更加血腥、残忍，像一个怪物一样。凯特琳·史塔克，她并不是一个聪明的政治家，她也不是舞刀弄枪的勇敢的战士。很多人只记得她做错过一些决定，她放走了詹姆，她放任罗伯撕毁了与弗雷家族的婚约，她只顾着自己的女儿，甚至还有不少人认为她太过于情绪化，缺乏理性。但如果我们从心理学的角度来看，凯特琳的故事或许是整部剧中最接近包围在你我周围的现实人生的一种悲剧，因为她的一生只围绕着一件事，成为一个母亲。而今天这一集心理镜头，我们想讨论的是，当一个人把全部的人生意义都放在守护别人身上，在这样的情况下，一旦一切失去控制，他会发生什么呢？我想大部分电视剧观众应该和我一样，在剧集当中看到凯特琳的时候，她就已经是凯特琳·史塔克，林东城的城主夫人。但今天让我们从她原本的姓名来谈起，凯特琳·图利。而凯特琳·图利的一生其实很少属于她自己。凯特琳出生在河间地，执掌这里的是位于奔流城的图利家族。童年时期，凯特琳其实有过2位兄长，但不幸都夭折了。而他的弟弟爱德穆·图利出生后没过多久，他们的母亲就死于难产。据说当他的母亲去世之后，他的父亲霍斯特·图利也失去了一部分自己。而从电视剧当中，我们也能够看出，凯特琳的叔叔著名的黑鱼布林登打起仗来是一个能够以一敌百的真正的战士。如此一来，奔流城就缺少了一位女主人。于是凯特琳的父亲就希望她能够代替母亲的职责，管理好整个奔流城乃至河间地各家封城之间的大小事务。凯特琳表现得相当出色，所谓长女如母，她非常好地完成了原本属于她母亲的工作。而凯特琳一生的阴影也就此埋下，她再也没有能够真正意义上为自己而活过。图利家族掌管着河间地，这块土地几乎从西到东横贯了整个维斯特洛大陆的中部地区，其中甚至也包含有血色婚礼的发生地滦河双子城，以及著名的赫伦堡。在滦河城以北就是整个北境，而在这片土地的南方并列着由兰尼斯特家族守护的西境，白拉席恩家族盘踞的风暴之地，以及君临城。甚至在远古时期有森林之子建造的高尚之星也在河间地的中部地区。也因此这块土地一直以来都是兵家的必争之地。这一点我们可以从前传龙王家族当中窥探一二。当旧镇的海塔尔家族与坦格利安家族之间产生矛盾的时候，双方都想尽办法要笼络河间地的大小家族势力。而凯特琳就是要代替她的母亲，执掌这样一片庞大土地上的大小事务。要知道，凯特琳在被许配给北境林东城的布兰登·史塔克的时候，仅仅只有12岁。这样的一个年纪，以现代的眼光来看，完完全全就只是一个孩子。在这个年纪上，凯特琳就已经开始一心一意为了图利家族的稳定，为了河间地的统一而付出自己的一切。
甚至他与史塔克家族的婚约，其根本目的也是为了家族的稳定。可以说，在凯特琳童年早期，她的潜意识里就被种下了一家人就要整整齐齐这样的概念。而她这样的心态，我们在小手指与布兰登决斗失败之后也能够有所觉察。当时完全不擅长打斗的小手指惨败于布兰登·史塔克的剑下。为了不让小手指有生命危险，凯特琳说，他只是一个不懂事的孩子，我只是把他当作是一个弟弟，他如果死了，我会很难过。是的，小手指培提尔·贝里奇对凯特琳来说只是一个外人，虽然凯特琳不爱培提尔，但是他仍然将他看作是弟弟一样的家人。结婚前，凯特琳的人生角色就是奔流城夫人，是母亲的替代品。而当她结婚之后，她的人生角色就变成了林东城夫人。有人或许会疑惑，城主夫人难道就不是她自己了吗？我会回答你，那只是一个头衔。这个头衔就像现在我们许许多多上班族从口袋里掏出来的名片一样。如果拿走这个头衔之后，你还是谁呢？凯特琳并没有机会思考这样的问题。北境的面积比所有其余6个王国加在一起还要巨大，北境的家族也都拥有相当古老的历史。要统一这么多的大小封臣，要让他们都认可这个林东城夫人，可想而知并不容易。而她刚刚嫁给奈德不久，就怀上了孩子。从此以后，凯特琳所有的价值感都来自于丈夫、孩子和家族。从心理学角度来说，她的自我认同是高度角色融合的，也就是说，她从小就不是一个有独立人格的人，她的全部身份就是家庭的守护者、妻子和母亲。这类人格往往有一个特点，当家人都安全，当所有人都听他的安排时，他是稳定而坚强的。但一旦其中出现任何危险，甚至哪怕有一点点的让他开始觉得事情有些失控，他的心理系统就会进入强烈的危机模式。这是一种非常深层次的焦虑。我们会发现，凯特琳几乎所有的重要决定都与这种焦虑有关。布兰坠塔之后，她彻夜不眠。她不是医生，也不是厨师，甚至她都不是奶妈。林东城的奶妈另有其人，她什么都做不了，但她仍然选择按照传统的方式，一边为布兰祈祷，一边缝制一个人偶。这种行为我们能够在日常生活中非常普遍地看到，尤其是在许多年纪比较大的长辈们身上。有一些长辈会热衷于参加各种祈福活动，或是去寺庙等宗教场所。在这之后，如果晚辈们提出一些不理解，他们就会说，我做这些还不都是为了你好。但如果你仔细想一想，大多数情况下，这意味着这些长辈们并没有能力为晚辈提供其他任何方面的支持。例如，当你要参加考试，或是刚刚踏入社会去寻找工作，这些长辈其实既没有办法帮助你提高考试的成绩，也没有任何能力去解决你的就业问题。于是他们会选择求神拜佛，而这么做其中一个隐藏的极深的动因，就是缓解他们自己的焦虑。他们会觉得，我并没有什么都没做，我做事了，我祈福了。而这种心理更进一步的剖析，其实就是我并不是一无是处，我是有用的，我是有价值的。甚至是一些颇有能力的长辈，他们有足够的能力，能够为子女提供物质上或是人际关系上的实质性的帮助，但在那之后，他们仍然会去求神拜佛，祈求子女的顺遂无忧。本质上，这也是源自他们深不可测的不安和焦虑。
而这种不安和焦虑已经达到了就算有足够物质保证的基础下，也会源源不断从他们的内心深处向外涌出来的地步。在《权力的游戏》中，我们也能看到凯特琳在最无能为力的时候，为了抵消自己的这种焦虑，她就会缝制一个祈祷众神用的布偶。而这种行为，当他随罗伯出征，在一切都前途未卜的时候，也同样做过。他极度焦虑，极度不安，这份焦虑和不安就源自于当他周围的一切都超出了他的控制范围之后，他一边渴望能够对这一切恢复控制，一边又完全不知道自己能够做什么。在这种情况下，他唯一能够做的就是身为母亲的应激反应。当一个人把全部的价值和意义都寄托在孩子身上时，他面对世界的方式就不再是理性的，而是只要孩子安全，什么都可以去赌。凯特琳的这种行为，如果放在我们的现实社会里，就是年轻人们最为反感长辈们说的那句话：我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好。而从荣格心理学的角度来看，凯特琳这个角色本身就是一个典型的母亲原型。凯特琳，或者说一个母亲，一个执掌家族事务的女主人，她的光明面很明显，保护家人，忠于家庭，牺牲自我，为家人担负责任。于是凯特琳成为了史塔克家情感的中心。但我们也应当能够看到，母亲原型也是有阴影的，那就是排他性。所谓的排他，就是说她无法接受一切家庭这个核心以外的东西。这种阴影在她对琼恩·雪诺的态度中表现得非常明显。琼恩没有做错任何事，但在凯特琳眼中，他始终是一个威胁，因为他象征着奈德的不忠，也象征着一个他无法控制的存在。因为琼恩·雪诺不是他的孩子，他无法控制他。在原作故事里，当还是个婴儿的琼恩·雪诺被奈德带回林东城之后，奈德就从未对凯特琳提起过这个孩子的身世。甚至当林东城里谣言四起的时候，奈德愤怒地与凯特琳大吵一架。凯特琳从林东城士兵的嘴里听到了亚夏拉·戴恩这个女人的名字，而史塔克却冲着她大吼：永远不要问我关于琼恩的事。他冷冰冰地说：她是我的血脉，这是你唯一需要知道的。现在我要知道你从哪里听到的这个名字，我的夫人。第二天，林东城里就再也没有出现过那个女人的名字。而在琼恩·雪诺的身世这件事上，凯特琳永久性地失去了控制权，她连问一声都不被允许。心理上来说，这是当一个人的爱建立在控制边界之上时，任何不属于这个边界的人都会被排斥。母性的阴影是只保护属于我的人。这种狭窄的爱深刻地反映出凯特琳内心深处的不安全感。她必须牢牢守住自己的家庭，因为那是她唯一的世界。在出嫁之前，她的世界是奔流城和河间地，在出嫁之后就变成了林东城与北境。也因此，我们能看到凯特琳从来都没有自己的人生。奔流城也好，林东城也好，哪怕是换到别的城堡，他的行为模式仍然是不会有任何区别的。而他在北境唯一的价值来源就是依附于史塔克家族。也因此，在私生子这件事上，她本应该迁怒于丈夫奈德，却无奈的只能把这份怒火投射到琼恩的身上。如果仔细观察，你会发现凯特琳一生最大的敌人始终都是她自己内心的焦虑。她总是预感危险，总是把事情往最坏的方向设想，然后在最坏的可能中做出一个糟糕的决定，并且总是在情绪最强烈的时候才去行动。
这种心理模式极有可能会在他的童年时期就已经形成了。当他代替母亲掌管奔流城甚至河间地内外事务的时候，他深知那并不是他自己的一些个人的小事，那是关于整个河间地，关于奔流城的地位，关于大小封臣是否支持自己家族的大事。如果处理得不好，这些事可能会酿成极大的错误。另一方面，我们能够从原作中他的父亲的设定，以及电视剧当中黑鱼布林登的一言一行，甚至能够从图利家族为他选定了北境的史塔克家族作为联姻的对象这一点上看出，凯特琳从小一定是成长在一个极其看重责任的环境里，而一个责任心偏重的人往往会更加容易陷入到深刻的焦虑和不安当中。心理学中，这属于高威胁敏感型人格，而这种思维模式被称为灾难化思维。这种人格往往有一个特点，不是事情太危险，而是他的内心无法承受任何的失控。也正是因为如此，凯特琳一步一步地把罗伯和他自己推向了失败的境地。他不愿用詹姆的生死去赌珊莎和艾利亚的生死，他把罗伯逼到了与卡史塔克家族反目的境地。他放任罗伯撕毁了老弗雷的婚约，却又和罗伯一起要求自己的弟弟艾德穆去顶替这个位置。红色婚礼的那一幕，很多人看到的是残酷与背叛，但我却想从心理学角度来提供另外一种解释，那是一场更深层的事件，意义的崩塌。在短短几分钟之内，他意识到了卢斯波顿的背叛，他看到了大门被紧紧地关上，他看到了儿媳和他肚子里还未出生的孙子当场被杀，他看到了儿子罗伯身中数箭，他的希望在那一刻被彻底摧毁，他所守护的一切瞬间消失。极为讽刺的是，那一刻，那个把自己的家庭看得比什么都重的凯特琳，却抓住了弗雷的家人，并用刀威胁他。自己的家人是家人，别人的家人在这一刻就不是家人了。那一刻，他几乎失去了全部的理智。这不是单纯的悲伤，这是一个人的存在意义的全面崩溃。因为对凯特琳来说，她不是失去了儿子，她是失去了我是谁这个人生的意义。当一个人的全部身份都建立在他人身上时，命运夺走他们的那一刻，这个人本身也会一起倒塌。从存在主义角度来说，这是一种典型的悲剧。他的一生没有为自己而活，所以当他守护的对象消失时，他也失去了存在的理由。2025年的夏天，一位高三考生因为高考小三门考了204分，满分210分，他觉得自己无望考上清北，于是从自家17楼一跃而下，当场身亡。这是典型的极端化的灾难型思维导致的恶果。我必须考上清北，我的人生就只有这一条路，如果不能一次性考上，我就全毁了。在这个考生和他的家人的眼里，就只有清北。我甚至能够想象，他的父母或许对他说过，如果你不能去清北，你这辈子就完了，这样的话。他们不愿意看到任何其他的可能，哪怕是再多等1年，哪怕是换一个学校，他们也全都不愿意。于是当考分公布的那一刻，这个尚未体验过这个丰富多彩的世界的年轻的孩子，他的存在也随之轰然倒塌。凯特琳也是如此，她不能等待，她的世界看不到第二个选项，她不能承受万一，因为一旦失去孩子，她的人生就没有意义了。凯特琳深爱着家人和孩子，忠诚而勇敢，愿意为自己的家族付出一切。她的悲剧不在于她爱的太多，
而在于他的人生只剩下这种形式的爱。当一个人没有自己的世界，没有自己的意义，没有属于自己的选择，那么一旦失去所爱，他就会失去整个自己。也许这正是凯特琳这个角色最真实也最令人心痛的地方，因为她把自己全部生命的意义都交给了别人。感谢收看今天的心理镜头。这个系列的视频每周五晚上在 YouTube 首发播出，次日晚在 B 站同步发布。如果你也喜欢今天的内容，请为我点赞并转发给你的朋友们，让更多的人能够参与到我们的讨论中来。如果你也是在 B 站上观看这集内容，请为我一键3连并为我充电，你的支持是我能够继续下去的唯一的动力。如果你也像凯特琳一样正在烦恼如何与自己最在意的人好好相处，那么我会很推荐你查看视频下方描述栏以及置顶评论中的在线心理课程。这是一门能够让你慢慢觉察到自己的内心，并开始学会如何与人相处的课程。只要点击链接就可以立刻免费试听。心理镜头这个系列现在正在收集其他好看的影视剧素材，如果你也有特别想要看的内容，请一定给我发送消息，或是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里留言。我们下次再见。Hello， 大家好，我是骑士比利，很高兴能认识你。如果你已经看到了这里，不妨再让我来占用你几秒钟。这个老头子，对，就是他。他现在在 B 站发起了一个充电挑战。挑战的目的是建立一个和观众们进行交流的群组，以便能够更好地跟大家互动，包括搜集大家喜欢看的影视剧角色，希望参与讨论的话题等。但是他是个社恐，他自己不好意思说，也不知道能不能凑够人数，所以他让我来和大家说一下，希望大家能够支持。好了，我说完了。Every time he would leave for the capital or fight in a campaign, I'd see him off. Wait for me, little cat, he'd say. Wait for me, and I'll come back to you. And I would sit at this window every day when the sun came up, waiting. I wonder, how many times did Bran or Rickon stare across the moors of Winterfell waiting for me to return? I will never see them again.